中國上海的動物園的兩隻紅毛小鳥鴞，按說明仔載會送來到台灣，佮在經過檢疫上近7、8個月的時陣，就會當含咱的民眾來見面咯。胖胖的尾，圓潤潤的目睭，看起來真古錐。台北市立動物園特別有新的物種。台北上海雙城論壇動物園物種交流進一步落實。上海動物園兩隻小鳥鴞一定採納到台灣，能夠讓基因多樣性以及提供更多的生命教育，卻與我們的孩子是非常具有意義的。我了解是搭晚上的飛機，預計明天早上會抵達台灣。那當然，後續還要再經過1個月的檢疫。回顧兩項護送保育類動物，包括2008年來台的大鳥鴞團團圓圓，2011年台灣回送中國長鬃山羊，也個梅花鹿，2014年由福州來台的小鳥鴞歡歡米克阿阿。今年雙方一定閣進行物種交流，中國送咱上海小鳥鴞，南方本來要送烏卡騎鵝，因為上海動物園烏卡騎鵝基因多樣性有夠，所以改送白手長手丸。上海小熊貓不止輸入的時程被中方延宕，就連交換的物種呢也被中方片面推翻。整個過程其實相當不尊重台北市、不尊重台灣的準備。有人刻意的將專業保育的議題操作成政治化，真的是非常的遺憾。黑腳企鵝的交流調整是依循國際動物園基因管理機制跟專業的評估結果。台北市立動物園講，交換物種變更為白手長手丸，雙方也閣在密切溝通，後續需要經過主管單位甲防疫機構審查協商。目前交換時間還未決定，兩方動物交流嘛，成做台北市選戰的焦點。今年的時候也有跟日本交流小毛熊，所謂的雙城論壇它應該是地板它不是天花板。我們跟世界各國其實都可以交流啊，並不需要做這樣的一個局限，更不需要這種比如說需要政治前提的這種交流論壇。台北市政府嘛表示，520原來迎接為新加坡來的馬來貘猩猩，接替去新加坡的林木路進行野外保育會員交換計劃。若是小鳥鴞來台了後，檢疫流程若順利，一定上緊在7月還是8月正式展示。記者採訪報。